你们飞伦敦经济舱吃什么 ？Let's go！ 第一餐我们的主餐是鸡肉豌豆炒面，炒面口味偏重，但就是粘在一起，鸡肉蛮嫩的。再来配菜很像是五谷沙拉，我好像不太行哦。副餐的面包呢，奶油当然是涂好涂满，一口咬下。不过面包本身小干。起床后第二餐拿到猪肉起司堡，它有麦当劳猪肉满福堡的那种既视感。来到回程第一餐我拿了一个素食豆子咖喱，不得不说这个咖喱蛮辣又蛮烫的，但是很刷嘴。配餐呢又是一样的沙拉，只能说服自己吃健康一点咯。然后面包呢，还是偏干，但是这个巧克力点心很好吃，外面裹了巧克力粉，苦甜适中。最后一餐是鸡肉披萨卷饼，鸡肉跟披萨这个组合是不会出错的。Yum。And can I also get one more apple juice? 我这次纽约伦敦来回喝了5罐苹果汁。